昨天搬进新家以后，暖炉不是不工作吗？冻了一晚上以后，今天我请了师傅来给我看看。把炉子前盖打开以后，发现这个火苗总是自己烧一会儿就停了。师傅跟我说这是过热保护，带着我把家里所有的通风口全都检查了一遍，发现并没有什么异常，就告诉我可能是暖炉里面的 heat exchanger 坏了，直接建议我换个新的炉子。我想着那个 heat exchanger 也没有那么容易坏，而且这么大个暖炉也不能说换就换，于是我就又找了另外一个师傅。这个师傅前前后后给我检查了2-3个小时，给我分析出来是暖炉吸进来的风太小了，导致过热，但是他也不能确定到底是进风口堵了还是暖炉的风扇有问题，建议我要么换个炉子，要么就在墙上再多开几个进风口。我一听这刚住了1天的新房就要让我在墙上开进风口，当时就拒绝了，决定第2天还是换个暖炉吧，反正这个炉子也10多年了，换了也不可惜。大家祝我明天好运吧。